就凭你身上这百分之二十四的股份，你以为你就能在顾氏独大了吗？对了，我还有一点忘记告诉你了。之前你为了收购幻真，在上元金融那边抵押的百分之十八的股份，那金融公司是我的。不可能，我反复查过的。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可能的。大家。 没什么问题了吧？嗯，顾言，顺便提醒你一下，你最好想想怎么应付你们顾氏的股东，因为我现在是顾氏最大的股东，这几天要开股东大会，希望你可以像今天一样缺愈。顾。 哎，这下好了，终于可以轻松的出国了。苏南，怎么样？苏南，苏南，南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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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陆总，陆南，南哥，快叫救护车！哎，快快,快陆南，陆南。 以他现在的情况，随时都会有危险。轻则再度成为植物人，重则……哎，那要是我们现在就进行手术呢？ 就算现在开始手术，可成功率也不会超过百分之五十，并且，这个脑部手术本身就是有很大风险的，以他现在的身体情况，是极有可能倒在手术台上的，所以你们家属务必好好再慎重考虑一下。 你现在有没有感觉好一点、啊？公司那边怎么样了？公司已经稳定了，你放心吧。顾源呢，也被撤职了。顾董事长知道了这件事以后，已经病倒了。现在我们终于可以安心出国治疗了。这次呢，我和 Chris 会一直陪着你的，你放心吧。你你要是不放心公司的话，我可以请职业的代理人来管理啊。 而且，叶婷和云帆也在公司，他们也可以监管的。等到你病好了，我们就立刻回来。那，你要是不说话的话，我就当你同意了。我现在给云帆打电话。苏北<贝>，你能不说吗？我不想听。苏北，我很珍惜我现在的生活，就是因为太珍惜了。 我不想冒着不确定的因素去冒险做手术。你都听到了是吧？那你就应该知道不做手术的后果呀！你忍心丢下我跟 Chris 吗？我当然不舍得，就是因为太不舍得，我才不敢盲目把自己的命赌上。怎么会是盲目呢？我会给你找最好的医生，你不用担心的，鲁南。 我求你了，我们去做手术好不好？你还在犹豫什么呢？我们还有时间犹豫吗？你口口声声说你在乎我，可是你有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你一天不做手术，我就每天得提心吊胆的数着日子过，我时刻害怕你哪一天就突然走了。 你走了，你是解脱了，可你没有想过，留下来的人才是最痛苦的。苏菲，苏菲。